你即摆是台湾第一个女医师，请问你即摆是敢想？你读的是名校，是即摆日本著名的日本医科大学。请问你对未来的规划是安怎？啊，你一个人在日本敢会做辛苦的？对啊对啊，你日本会做辛苦的无？你穿的这束衫敢是日本同流行的？我是真正想讲，用我亲爱的力量去帮助我一切需要帮助的人。你通袂记了？我是台湾第一个查某医生。你是毋是真心要做一个好的医师？我袂因为你的知名度，我就特别优待你。即马咱病院干那眼科有欠医师，眼科，신先生，请问我即摆要做啥物？哦，你爱做啥物哦？当然是做人面床顶啊。是安怎啊？较细声啊，这是病。